小朋友们，大家好！口袋哥哥又与你们见面啦。那么又到了今天的玩具分享时间，你们想知道口袋哥哥给你们准备什么样好玩的玩具吗？那么见证奇迹的时刻到啦！这款玩具呢，就是一个日本的食玩玩具，它的名字呢就叫做洗衣机糖果饮料套装，它是一个食玩哦。那么这款玩具呢，可以看到啊，上面的洗衣机呢非常可爱，一共呢是有4种颜色的，红色、蓝色、白色。当然了，口袋哥哥今天准备的呀是这款粉色，它并不是随机的包装哦，它是这个整个包装的外围的颜色呢，就是我们里面这款洗衣机的颜色啦。现在呢，口袋哥哥就赶紧拿出里面的玩具，看看它都有什么组成部分吧。哇，一共有好多的组件。那么我们首先可以看到这个最大的组件呢，我们要拿出来看一下。它呢就是我们这款洗衣机啊所有的这个零件的组成部分了。可以看到粉粉的颜色很甜美哦。再来看一下呢，里面是带有非常可爱的这个人物的贴纸，以及呢一根吸管。看来啊，口袋哥哥一会儿要把它做好以后呢，就要用吸管来吃这个饮料啊，应该说是喝。还有呢，就是这个饮料粉，我们可以看到呢，上面写着呢，这个饮料粉呢是酸奶口味的，非常不错啊，口袋哥哥特别喜欢喝酸奶。那么拿出里面的玩具呢，我们要按照包装箱背面的这个图案啊，来组装这款可爱的洗衣机。那首先呢，我们要把这个洗衣机的零件呢，都一个个的从这个框架上拿下来，都是非常容易啊就可以拿下来的。那么我们拿下来以后呢，就要开始组装了。按照说明书，口袋哥哥要开始为大家组装洗衣机。那么我们可以看到呢，非常简单的就组装起了这款粉色的洗衣机。看看上面这个盖子还是可以打开的啊，并且呢，旁边这个小齿轮我们转动的时候呢，里面的这个滚筒啊也会转动。这个小勺呢，小朋友们你们熟不熟悉呢？就是我们这个用来蒯洗衣粉的这个勺子啊，特别的大，并且呢，它也是可以扣到我们这个洗衣机的侧面上的。那么组装好洗衣机以后呢，我们当然要用到这个非常漂亮而且可爱的贴纸来装饰一下它了。那么上面的这个人物贴纸特别的可爱，我们可以看到啊，它有这个眯着眼睛笑的，还有呢眼睛都是睁开的。那么口袋哥哥呢就选用这个睁开的眼睛先贴上，这样看起来啊它比较有精神。怎么样？看看有眼睛以后，我们的洗衣机是不是炯炯有神啊？那么呢，眉毛，眉毛这块呢，我们要把它也贴好。还有呢，红红的这个脸蛋啊，我们也要为它贴上，这样看起来就更加可爱了。那么我们可以看到呢，这款粉色的洗衣机呢，一定是一个女孩子啊。整体我们面部的这个五官呢就贴好了。现在呢，当然要加一些小的装饰，比如我们洗衣机这个大大的仪表啊，小朋友们可以看一下自己家的这个洗衣机呢，也是有这个仪表的操控台的。我们当然把它贴到这个前方这一块。蝴蝶结，我们现在把它贴上去，可以看看贴哪儿比较好看呢？我们把它贴到侧边吧。当当当当，这样呢，我们这个洗衣机的装饰啊，就全部都装饰好了。可以看到非常可爱的一款洗衣机。那么呢，我们现在要做什么呢？当然就是要制作我们好喝的这个酸奶味道的饮料喽。那么制作饮料开始啦。
首先呢，我们可以看到这个洗衣机的上盖上面写着 Open， 是可以打开的啊。我们打开以后呢，当然就是里面这个滚筒了。滚筒的最下方啊，是有一个非常浅的这么一条线。那么加入的呢，就是我们平时喝的这种饮用水。因为我们做这个食丸呢，一会儿是可以把它真正吃掉的，所以呢，水呢一定要用这种可饮用的水源才可以哦。那么现在呢，口袋哥哥就要把水啊装到这个桶的底线上。来，摄影师把水递给我。好，可以看到呢，口袋哥哥准备了一杯这个白开水啊。那么现在呢，我们就要用这个勺子来加这个水，因为呢，它的水需要的很少。所以我们加的时候呢，要慢一点，看好里面这个线。1勺，2勺。哎，口袋哥哥先看一下这个线啊，还得再加一点儿，我们再加半勺。基本上呢，就是2勺半，就是可以加到这个桶的这个底线上了，哎，就够了。那么呢，这会儿呢，我们要做的就是要倒入酸奶口味的饮料粉。那么首先呢，要撕开以后，我们倒多少呢？其实啊，包装上已经说了，我们要倒2勺。哎，放进去以后呢，我们并不需要用这个勺子来搅拌它啊，先把勺子搁到洗衣机的侧面。这会儿呢，就要用到我们洗衣机侧方的这个拨轮。那么拨动它的时候呢，我们里面的滚筒就可以旋转了。那么扣上盖子啊，口袋哥慢慢来转动它，可以看到吗？哎，打开来再看一下啊，可以看到我们洗衣机里面的滚筒呢在转动，并不需要任何的搅拌棒来做这个事儿，特别有意思，真的像在洗衣机哦。随着我们转动呢，我们也可以看到啊，里面的这个固体和液体呢，充分的混合起来了。我们要不停的转动它，让它搅拌均匀。哎，小朋友们，你们看到了吗？随着口袋哥哥这个搅拌啊，整个呢，我们这个底层上的这个固体啊，已经像洗衣粉这种泡沫一样的往上升了。那么我们继续啊，感觉里面真的是好多好多的衣物在进行洗涤。那么里面的洗衣粉呢，也是越来越多。口袋哥哥是不是加多了呢？那当然要先看一看才知道。哎，可以看到啊，我们这一块呢就已经充分的搅拌完成了。那么里面呢，这个整个浮起来的呢，就是我们的糖果饮料了。到底好不好喝呢？口袋哥哥自己要先来尝试一下。这会儿要用到的就是我们这个包装中的吸管。当然了，这个里面的容器呢，就是口袋哥哥的这个相当于酸奶杯啊。我要尝一尝刚刚自己做的这个饮料好不好喝。味道呢是有一点像酸奶，不过呢更像是这种乳酸菌味的这种饮料啊，好像还有点像这种有这种二氧化碳，也就是碳酸的这种饮品啊，味道相当不错。口袋哥哥就不给你们留了啊。好喝，只要是自己动手做的都非常好吃，对不对？那么呢，这个呢是我们这个整个的啊洗衣机，可以看到啊，口袋哥喝完以后呢，里面看起来还是有一些脏的。那么小朋友们要再想继续玩这款玩具呢，就简单的清洗一下，以后呢还可以继续玩耍。那么以上呢就是口袋哥哥今天给大家带来的洗衣机糖果饮料的食玩套装。你们喜欢它吗？那么喜欢口袋哥哥节目的小朋友们呢，一定要记得订阅我哦。这期节目就到这里，小朋友们，拜拜。小朋友们，这期视频有趣吗？欢迎大家扫描屏幕上的二维码，关注玩具口袋微信公众号，不但可以跟口袋哥哥聊天，还可以在玩具口袋的玩具店选购到视频中的同款玩具，更有1元闪购活动等你参与哦。玩具口袋视频每日更新。